新手预算500-600，不知道选什么琴。今天这个视频你看完之后就有了想法了。首先拿到我手里的是一个萨嘎品牌的 SF600 这样一个琴，它的零售价是599，咱们直播间给大家优惠的价格是549这样一个优惠价格。首先这个琴是一个云杉的这样一个合成板的一个入门琴，它的背车板是萨比利的材质。这个琴首先是手感的调教非常好，琴颈啊也特别薄，特别好摁，比较适合新手小白来作为入门琴来使用。下面我们直接上试听，听这个琴的空弦音。声音手感都是没有问题的，分解和弦。拨片扫弦，这个琴既满足了大品牌手感好音色也还可以，又满足了价格这样一个优惠的这样一个，所以说这个琴非常适合新手小白，可以考虑这个琴，不是杂牌的，也不算烧火棍。